不施仇害。自心一处，无事不办。随其心境的国土境，维摩诘经呢？欲得净土，当净其心，随其心境的国土境。心如工画师，能画种种物。倒数第三行《华严经》形容：心如工画师，能画种种物。最后，华严经讲的了，若人欲了知三世一切法，因观法界性，一切为心造。
上到一年有3，口说不行，心行歪曲，依法而执着。最左下角那个字是歪，歪曲歪。不生真爱其舍之心。传译吃饭当中，虽有动作，心却是如如不动。最下面一行，能所双往，真妄均出。净明经就是维摩诘经啊。